十日二十四时至三十一日十八时，新疆报告新增无症状感染者六十一例，其中疏附县四十六例，与疏附县相邻的克孜勒苏柯尔克孜自治州阿克陶县、喀热开奇克乡和皮拉勒乡十五例。截止十月三十一日十八时，现有确诊病例五十一例，均为